我叫林秋华，是个财务，还剩5天我就退休了。林姐，听说老板花重金请了个财务总监，还是海归呢。所有人开会。大家好，我是新来的总监，今天主要讲一下财务部最大的问题：老人太多，效率太低。我知道你们以前是怎么干活的，但从今天起，过去的规矩全废，我只看数据，不看资历。我在公司干了28年，马上退休了，没必要和这种年轻小姑娘计较了。特别是某些仗着年纪大就混日子的老员工。我的团队不需要养老的人。从今天开始，所有人晚上9点前不准走，谁走，谁就是不服从管理。红烧肉做好了，外面下雨，记得打伞别着凉。好，我下班了，马上回来。林秋华，你要干什么去？下班啊，徐总监，现在是5点半，我要下班了。我刚刚在会上说的话你没听见吗？9点之前谁也不准走。徐总监，我的工作已经做完了，如果需要加班，请提前走公司的加班审批流程。你跟我谈流程，我告诉你，我就是财务部的流程，我不让你走，你就不能走。林秋华，你敢走出这个门试试？打卡成功。我没想和徐倩倩计较，可第2天麻烦却找上了门。林秋华无视部门纪律，公然顶撞上级，拒绝安排合理的工作任务，工作态度极其敷衍，现给予全公司通报批评，扣除当月全部奖金。艾特林秋华，公司花钱请你来是创造价值的，不是让你来当大爷的。如果连这点拼搏精神都没有，趁早给年轻人腾位置。支持徐总，团队就需要这种狼性文化，不能让一粒老鼠坏了一锅粥。徐总说的对，坚决拥护公司改革，对那些没有价值的人才成本就应该坚决切割。林姐，徐总让你去他办公室一趟。邮件看到了吧？看到了。这就是你不服从管理的代价。我查过你的档案了，连个 CPA 证书都没有，也敢在财务部混这么多年。徐总监，公司早期的账不是靠证书做出来的，是靠一笔一笔合出来的。少拿过去那套糊弄我！我现在给你2个选择，要么今晚开始给我老老实实加班，把过去5年的纸质凭证全部电子化，输入我的新系统；要么你自己主动写辞职信滚蛋。如果我都不选呢？林秋华，你真以为公司离不开你？你这种老员工就是公司的毒瘤。你要是不主动走，我就走流程优化你，以严重违纪为由开除，你1分钱赔偿都别想拿到。知道了。还是太年轻了。林秋华，既然你不想干了，现在就把工作交接一下，把公司的网银 U 盘、税务密码，还有所有银行的预留印制全部交出来。徐总监，根据公司的财务管理制度，核心 U 盘和印件的移交需要大老板的亲笔签字，并且要在内审部门的监督下进行。你在教我做事？我是财务总监，整个部门我说了算。老板在国外考察，这点小事不需要麻烦他。就是啊，林姐，徐总让你教你就教呗。你霸占着这些东西这么多年，不会是账面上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亏空，怕被徐总查出来吧？小李，饭可以乱吃，话不能乱讲，造谣是要负法律责任的。谁造谣了？你要是心里没鬼，干嘛捂着 U 盘不放？林秋华，
我以财务总监的身份命令你，现在立刻交出所有密钥，否则我就报警说你职务侵占。好。这里面装着3个网银 U 盘，2个税务盘，这些可以交给你。但是印鉴卡在银行的保险箱里，需要双人持证才能取出。都什么年代了，还印鉴卡？我的新系统全部都是无纸化审批，只要有 U 盘就够了。去，把这些插到新系统上，下午就把这个月的供应商尾款和员工工资发了，让他们看看什么叫外企效率。徐总监，明天才是15号发薪日，而且公司的对公账户是老户，有特殊的风控设置。闭嘴吧你！别拿你那套陈芝麻烂谷子的经验来恶心我。我的系统对接的是国际最先进的算法，风控比你那个人工脑子强10000倍。交接完了，你现在就可以收拾东西滚了。开除通知书我会让 HR 直接寄到你家里。关于解除林秋华劳动合同的通知，拒不服从管理，予以无偿辞退。大快人心，毒瘤终于清除了，财务部的空气都清新了。辛苦大家了，新系统已经上线，今天下午完成打款，今晚我请客庆祝。林阿姨，这是辞退通知书，徐总让您签个字。林阿姨，您别太难过。我不难过，阿姨高兴着呢。林秋华，离开这家公司，以你这种年纪，也就是去菜市场卖卖菜了，这就是你不懂变通的下场。徐总监，字我已经签了，法律程序已经正式生效，希望明天这个时候，你别哭着求我回来。求你，你脑子坏掉了吧？赶紧滚！距离我55岁法定退休还有4天，距离公司发薪日还有不到20个小时。师傅，去劳动人事争议仲裁委员会。徐倩倩，怎么回事？几个大供应商打电话来骂娘了，说昨天答应付的尾款，今天不仅没到账，连公司的打款账户都显示异常了。徐总监，员工都在问，今天15号了，工资怎么还没发？有几个要还房贷的已经急眼了，都堵在人事部门口了。系统正在对接，银行那边有延迟，大家稍安勿躁，下午一定到账。怎么了，秋华？看个手机笑得这么开心。徐倩倩在群里安抚人心呢，说大额转账没到账，是因为银行系统延迟。难道不是吗？事情没那么简单。公司的对公基本户是20多年前开立的老户，为了防范风险，大老板和我跟银行签过一份特殊的协议，单日转账超过100万，不仅需要网银 U 盘的双重授权，还必须在系统里输入由特定指令器生成的动态密码，而那个口令器一直锁在我的私人抽屉里。昨天他强行用新系统并发了几百万的款项，没有动态指令。在银行的风险系统看来，这和经历了黑客攻击没差别。不出意外的话，徐总不好了，银行客户经理打电话来说我们的账户因为涉嫌违规操作触发了红色警报，现在被双向锁死了，资金只进不出啊！账户锁死，那我们这个月工资怎么办？
供应商说下午不打款就停止供货，这可是大项目啊，要违约的。天哪，公司要破产了吗？